欢迎来到义军小教室。今天的单元是教滤镜变色。好，在教之前，我们先来看一下影片啊。那这个影片呢，什么样叫做滤镜变色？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做完的这个成果哦。好，来，我们播放影片咯。仔细看，您可以看得到，本来是黑白的颜色，那整张图片呢一次变成了彩色的部分。好，这就是我们今天的这个教学的影片。首先，请打开你的剪映 App， 中间的地方有一个开始创作的按钮，我们点击一下，并且呢，把你的这个素材给添加进来。好的，那您添加进来之后，我们可以在前面先关闭外面的这个声音，因为是在户外拍的嘛，会有一些杂音。那我们等一下配上音乐的时候呢，才不会听到后面的背景的声音哦，这个原本的声音。好，所以请关闭原声。好，接下来在这个音频的地方，你已经有关闭原声了。那我们等一下下一章的 PPT 会继续做教学。当音频的地方你点进去之后呢，你可以来到这一个第二层的工具列。这个第二层的工具列有个音效，我们点击一下音效。紧接着呢，在这个搜寻的地方，我们打上见证奇迹。好，打上去之后呢，你可以去选择使用，把这个见证奇迹的这个音效呢，放在我们这个影片的前面的这个地方。好的，当您的音效放进来之后，我们需要来让它淡化一点点哦，让它感觉比较自然一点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点击了你刚刚所放进来的音效，好，然后出现了白框，那我们就点击这个淡化。我们点击了淡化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来调整这个长度哦。原因是因为我们让它淡出的时候，慢慢变淡。这边可以设定一个0.2秒的时间。设定好了之后，请按储存。好，紧接着呢，我们就可以来选择这个音量。我们点击了音量之后，我们来调整这个音效的这个大小哦，才不会突然太大声，或者是太小声。我们在这边一样就选择200，然后打勾按储存。都完成了之后呢，我们把这个光标，就是白色长长的这一条线呢，这个叫做光标，我们把它停留在中间的这个影片的这个位置，然后再按一次音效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按了音效之后，我们就点特效哦，因为我们要让另外一个特效的声音出来。这时候呢，请你在搜寻列的地方打上叮铃魔法音效，并且按使用。然后它这个音效呢，就会紧接着在这个后面的地方，您会看到一个接一个，前面的音效跟后面的音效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要来放第3个音效咯。好，紧接着呢，你会有看到这个白色的这个光标，我们停留在刚刚这个音效的后面。接着呢，你一样就是我们来选择一下音效，并且按搜寻。搜寻的地方呢，就直接打小女孩冒号，哇，好美呀！然后这个地方呢，就按使用。好，那您按了使用之后呢，白色的光标可以就是让它对齐你刚刚选的这个第2个，好，这个特效音的地方，先把它按对齐哦。好，在刚刚第2个特效音的地方光标停留在那里之后，我们先打上一个关键帧，让这个红色的菱形出现在你的影片中。那第2个部分呢，你就开始慢慢的把下面这一排的工具列往左滑，你会有看到一个滤镜的功能，那我们就点击滤镜。点好了滤镜之后，那紧接着你会有看到我们点了滤镜之后，它进来的功能呢，有一个黑白可以选择，在上方的这个工具列的地方有一个黑白，那我们就点击黑白。接着呢，黑白的里面有很多的选项，那我们就选择默片这个功能的选项。点击好了默片之后呢，我们就把它调整到100，这样子呢，它就会从彩色，然后变成整个都黑白，而且是很黑白哦。那我们调整到100，
紧接着打勾按储存。好，那我们这边再说一下，我们紧接着呢就找到第3个特效，也就是找到小女孩，哇，好美呀！那一个特效，我们把光标停留在这个第3个特效的地方，那线是对齐的。那对齐好了之后呢，你点击一下影片，然后它如果有出现了白色的框，那这时候呢，你要记得要打第2个关键帧哦，因为我们的这样子的效果才会出来。那我们记得打上第2个关键帧。好，很棒。您在影片上已经有加上了关键帧，就会看到影片的中间会有个红色的菱形，就代表你关键帧已经打上去咯。紧接着下面这一排的工具列呢，你往旁边滑会有个滤镜。那我们点击了滤镜之后呢，一样在上方有一个黑白的工具列可以选择，那我们就点黑白，接着也是一样点选默片。然后选了默片之后，这时候我们希望它能够变成彩色，所以呢，我们要把这个选这个圆圈圈白色的这个点拉到最左边，调整为0。调整好了之后呢，就按4储存。接着我们停在影片10秒的地方，去按一个分割的动作。好，然后呢，因为这个影片太长哦，我们只要影片做出10秒就好了。我们停在10秒的地方按分割，然后接着呢，后面是你不要的，你就去点击一下后面不要的影片，然后按删除，它就删除掉咯。这时候删掉之后呢，我们就是10秒的影片。那我们这时候已经可以按导出，把你今天的影片成果做好的影片的成果，把它做一个导出，它会储存在你的手机里面。好的，那既然已经储存到手机里面，那你也可以看一下，这个滤镜变色，你的成果影片是不是已经有完成了呢？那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哦。仔细看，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。好，本来黑白变彩色，好美呀！OK， 那你做对了吗？如果你已经做对了，恭喜你！这是我们义军小教室今天的单元，由义军老师与淑芬老师来共同做教学。今天的单元，如果你学会了，请记得在义军小教室的频道呢做订阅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按个赞，帮我们留个言哦，谢谢您。